小孩子晚上为什么晚上会咳的多一点呢？因为主要是晚上的时候呢，他是全身，就是他进入一个比如睡眠状态的话呢，他全身的神经的肌肉是比较放松的。那放松的话呢，它是容易，比如一些刺激的话呢，它就没有了。平时比如白天的话，它可以有一定的肌肉的紧张，或者是有一些意识方面的抵制说，我可以说做了其他事可以不咳，但是晚上呢，它就没有其他的外面的杂念啊，或者是没有自己的一些主观意识上面的控制啊，它就说，比如有一些轻轻的炎症啊，它就可以容易咳嗽。一个是这样，另外一个呢，一个内分泌方面的一个激素的方面呢，就是说我们正常人体晚上的那个肾上腺糖皮质激素的分泌是比较减少的，因为早上是一个分泌的高峰，晚上减少，那减少的话呢，也会是容易导致一个咳嗽。如果是晚上引起，比如一些哮喘啊的患儿呢，他晚上呢也会容易咳嗽会增多的啊。那在我们怎么处理这些病人呢？比如他晚上咳嗽了，那我们就可以一个多给点水，他喝一下，稀释一下痰液，然后呢给他拍背，帮助排痰。还有的话呢，如果是一些过敏性咳嗽的，比如是哮喘类的，那我们晚上呢可以睡觉之前可以给一点白三烯受体的拮抗剂还有了一些或者用一些支气管的扩张剂让它就没那么容易气管没那么容易痉挛，必要时呢可以用一点 H1受体的阻滞剂，就是俗称的一些抗过敏的药物，就让它晚上呢就说没那么容易过敏，没那么容易受到外界的刺激。一个呢还可以是睡觉会好一点通过这些方法呢，可以让它晚上没那么容易咳嗽。